活吃出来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人气美食，我是杨子。又到了我们周五热榜的时间了，今天你的心情是不是特别好呢？对了，明天开始啊，就是为期3天的清明小长假啦。据说啊，天气还不错，温度适宜，你是不是也有计划出去踏青呢？其实除了让眼睛看到绿色，这绿色的美食你也不能错过。所以今天的周五热榜的主题呢，就是绿意盎然在餐桌。让我们来看看到底有什么样好吃又好看的绿色美味等着大家。既然是绿意盎然，行航的寻找方向也往花花草草上靠了靠。他找到一种蔬菜，名叫枸杞藤。来看看大家认识不？枸杞藤，藤我们不知道。枸杞藤，你知道这东西吗？我不知道。枸杞藤。嗯，枸杞藤。枸杞藤。看来呀，知道这个枸杞藤的人还真是不多啊。来给大家揭晓答案啊，请看，我手中的这把蔬菜就是枸杞藤啊。它到底是个什么味道呢？说实话，我真没吃过。你要问我怎么烧，咱们还得去请教一下高人了。绿意盎然第一站，王宝和大酒店。上榜菜肴：春笋枸杞藤。上榜理由：春季时令枸杞藤，清火爽口，惹人爱。看看这枸杞藤啊，绿油油的，多么的诱人啊！但是枸杞藤到底怎么吃呢？我们还得问问王大厨。王大厨你好。你好。哎，首先你给我们介绍一下这枸杞藤吧，因为刚刚问了好多朋友，有的人不知道，有的人说是中药，有的人说是长枸杞的树啊。这枸杞藤呢，其实是一种野菜哦。过去呢，就是在农村的田埂旁边的，就是那种菜，它只有到了春季的时候才会有。只有现在这季节有，初春的时候有。那它跟那个枸杞子是什么关系？枸杞子它就长大了以后呢，就是上面就像这上面，它就会结籽。哦，枸杞子就是长在这个里面的。对对。哦，等一下我试一下，就本来是这样的，然后因为它现在是藤比较小嘛。哦，就是它长大了以后就会长出这个枸杞子。对对对对。哦，所以但这个枸杞藤啊。怎么吃最好吃呢？枸杞呢，照现在呢这种季节呢，和竹笋一块炒着吃。这枸杞藤其实就是这株植物顶部的嫩芽，和春笋一起大火炒制，两样时令菜的清香相得益彰。而这道菜要烧的好吃，秘诀就是一个筷子。我看了干嘛？计时开始。哦哟。要下锅计时，好，计时了。来来来来，王大厨刚刚说了，炒这个菜啊，动作一定要快啊。但是呢，在餐馆里边跟在家里又不一样，餐馆的火大，可以炒得很快。咱们家里的火小的时候呢，就油着也烧热一点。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有道理，对吧？好，我现在开始试了啊。那已经好了，来，我们停。看看啊，刚刚从您起锅下锅的时候，我开始计时的，到您起锅一共是19.73秒，20秒钟不到。这19秒炒制的春笋枸杞藤，一方面保证营养的同时，另一方面也保证了口感的清爽。我吃下来感觉，哎，这感觉吃上去呢，出口的第一口的感觉有点像豆苗，但是有点像，但是呢，仔细的咀嚼几下呢，里面微微呢有一种那种清新，比较那种微微有一丝苦的感觉。这枸杞藤你吃得惯吗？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刚开始吃第一口的时候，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点苦，但是吃到后来，我就觉得回味还蛮香的，有点像豆苗的味道。哦，那口感上就是咬劲上什么样的感觉？比豆苗还再嫩一点，滑一点。在那一个是豆苗啊，一个是枸杞菜。枸杞藤是吧？对的，对的。这两样菜啊，因为我刚刚问几桌说这两种菜好像口感上有点相似啊。对，因为这个枸杞藤我也是第一次吃嘛，它感觉吃在口中好像有一种回甘味，刚吃下去有点苦，但是脆脆的，但是回甘味很强。这枸杞藤对很多年轻的朋友来说可能挺新鲜，但是上点年纪的老年朋友都知道有这么一道菜，也是他们年轻时代的回忆。叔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叔，我看你点了一个这个枸杞藤是吧？哎，是。这枸杞藤您是就冲它来的吗？今天？哎，对的，这儿有枸杞藤，我很开心，很开心的。哎，因为它那个很清苦哦，哎，很爽。你怎么这么了解枸杞藤？哎，因为我们的年龄都知道，它那个像小缓毛虫一样的，那个叶子，还有枸杞呢有枸杞子，但是它的叶子特别好吃，就把它叶子跌下来，像好像看起来像个茶叶叶子一样。哎，对对对，有点像绿茶，对吧？绿茶一样，把它炒一炒。
叫枸杞藤啊、哦，所以这个很好吃。很好吃，味道是什么样的？因为我没吃过。味道呢，好像你第一次吃好像有点苦一样，实际上它很清口。清口。可能你刚开始第一次吃有点吃不惯，苦苦的，吃一吃就觉得很舒服，回味很香，回味很香，哎。这枸杞藤不止颜色赏心悦目，碧绿的生机勃勃，而且有清火顺气的功效，春季时令当真不好错过啊。绿意盎然第一站，王宝和大酒店春笋枸杞藤。哎，谁说我在画画？我这点菜呢啊。哎，你刚刚说那菜是吧？我都点了啊啊。绿意盎然第二站，太郎上榜菜肴绿咖喱，上榜理由有滋有味泰国菜，画廊里的小情小调。这家泰国餐厅在上海开了将近十年，小情调有目共睹，满墙的艺术画让人仿佛置身于画廊，榻榻米、菜单、餐盘全部让你沉浸在缤纷的色彩当中。打扰一下哦，今天是怎么想到到这儿来用餐的呀？我们一直来的，这里的氛围感觉很好，所以跟朋友经常来。就是这个环境不错。哎，对，刚进来的时候感觉像个画廊，就是蛮有情调的。那你觉得这边菜怎么样呢？菜味道很地道啊，这个绿咖喱我就会经常点，来必点。绿咖喱啊？对对对，它味道很浓的，就是有股清香味，然后里面的那个香料很足的感觉，有一点辣。有点微辣的，对对，但是这个辣度刚刚好，我还蛮喜欢的。今天都点了些什么菜啊？今天我们点了一个虾饼，然后这个是那个青咖喱，然后还有这个芦笋跟这个海鲜河粉。哦，这些菜你觉得这个整体的感觉怎么样？就都是我们喜欢吃的，都是喜欢吃的。哪道菜觉得比较有特点啊？我觉得这个咖喱吧，就是因为女孩子嘛，就比较喜欢吃，因为黄咖喱或者红咖喱可能有一点辣，但是这个就是有一点甜的，就是我们女孩子都蛮喜欢的。这绿咖喱不辣吗？不辣，它真的不辣，对，哦、不辣，就是有点甜甜的。那还有咖喱的那种香味吗？因为咖喱就以辛香为主的呀。对，当然有。地道的泰国菜缺不了咖喱，这道清新的绿咖喱似乎成为了许多女孩子的心头好。据说这里的厨师班子大多都是泰国人，赶紧跟着我们去瞧一瞧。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是店里的泰国大厨阿塞，你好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今天过来请教一下泰国料理啊。首先啊，我看到你这边摆了三杯的咖喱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三种咖喱，红咖喱、黄咖喱、绿咖喱啊。口味的不一样，是绿色有带一点甜甜的，绿色偏甜。对，这个红没有甜的，最辣。这个没有甜味了，就是辣味的。对，哦，这个是咖喱味，就是传统的咖喱味道了。对，这个绿咖喱是怎么样的做出来的呀？做出来都是这有东西，这个假钗。假钗。对，泰国辣椒。泰国辣椒。南姜。哦。去皮柠檬。然后这个柠檬那个。香茅对不对？对，柠檬叶。我跟你说，这些食材绝对是只有在泰国可以拿到。比如说这个假钗哈，它其实是泰国的一种生姜啊，都是打碎出来，打碎哦，打木打碎这样哦，把它们全部放在一起，打碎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 对，直接把它打碎以后加入椰浆，就成了咱们现在用作佐料的这个绿咖喱了。对，这些三种咖喱啊，我觉得他们可能是不是说用来加工的这个肉类或者菜类是不一样的，都可以，但是好吃的话是鸡肉。哦，都可以，就是想吃什么肉都可以用它来做。对，但是做鸡肉是最好吃的。好吃的鸡肉还有呢？还有蔬菜都可以，人不喜欢吃肉的话可以配蔬菜的。哦，如果喜欢吃素的话，就用绿咖喱来跟蔬菜在一起来做菜。可以的。鲜嫩的鸡肉先汆水，然后倒入调制好的绿咖喱当中，加入青椒、番茄等蔬菜调味，不一会儿香气四溢。咖喱好不好，你的鼻子是不会骗你的，所有好的咖喱你闻上来一定是让人开胃的。就像这份绿咖喱往桌上一端，我就已经被它这个香味所吸引，然后等饭上来之后，米饭的香味和咖喱的香味融在一起的那种味道，真的是让人恨不得一口气把它全吃光。先来尝尝绿咖喱的味道好了。这个咖喱一上来就不会给人一种比较油腻的感觉，而是非常非常的清新。咖喱和白饭在一起就是黄金搭配，就是这种咖喱的清甜和米饭的香甜混在一起，特别的开胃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绿咖喱特别适合这个季节，因为春天我们不想去吃太刺激的东西，那么来点这种
清香的绿咖喱就非常非常的应景了。绿意盎然第二站，太郎绿咖喱。春暖花开啊，正是踏青的好时节。你看现在外面啊，到处都是阳光明媚。但是呢，我不光人想出去踏踏青，我的舌头也想踏青，怎么办？我找到一样非常好的食物——青团。绿意盎然第三站，王家沙。上榜菜肴：青团。上榜理由：艾草汁、青团绿油油、蛋黄豆沙馅儿，口味新。又到了吃青团的季节，明天就是清明小长假。在上海的老字号早已排起了长队，很多人过来尝尝今年青团的味道。买了这么多啊，是自己家里吃还是帮朋友带的？给我姐买的。你姐买一点，每年这个时候都会过来买青团啊。对，这今天买了几种口味的？两种，分别是荠菜的跟那个细沙的。今天买了些什么味道的这个青团啊？我们喜欢吃豆沙的。豆沙的，甜的。甜的，因为我们一直吃，从小吃惯这个。哦，从小就吃惯了，就是每年的这个时候都要过来买一点，是吧？我看今天排队人挺多的。今年传统口味的有马兰头青团、艾草汁细沙青团和荠菜肉青团，价格都是21元一盒，共6只。另外，店家还推出创新的青团。哎，今天你买的这是一个什么口味的？这个是咸蛋黄豆沙的。咸蛋黄豆沙的青团都有，以前这个馅儿只在月饼里吃过吧？这个月饼里面经常吃这个的，这个就是这个青团是今年第一次。您去年买的时候还没看到这个新款。哦，今年看见有这个新式的，你就买一个尝尝看。对，还吃了吗？还没尝是吧？尝尝看啊。青团里面就豆沙和咸蛋黄。这个是新创，创新的。你咬到蛋黄了吗？咬到了。什么感觉的？这个蛋黄是粉粉的，是这个青团的，青团糯糯的，里面豆沙有一点点甜，蛮好的。然后青团和豆沙在一起咬的感觉，知道加了蛋黄以后，它是多了一种什么样的口感？很奇妙的，很奇妙，能接受吗？能接受。我感觉您拉扯的时候啊，就觉得外面这个皮特别糯。很好的。哦，也蛮好的。还咬了一口就觉得很好。以前就只在月饼里面见到过，就是跟青团外面这个皮儿包在一起，感觉口感是什么样的味道？很糯的，很糯的，很香的。怎么样？这个蛋黄豆沙的？不错。啊，不错。能接受吗？可以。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个馅儿的这个青团啊。我也没吃过。以前是没有，没吃过。很好。啊，您觉得很好啊？我觉得这个就是换了一个品种了，否则就是一直老式的，就是那个豆沙。现在这样就有新品种了。我觉得老是吃豆沙吃腻了，换换新口味蛮好的。另外，我那个就是因为我有糖尿病，所以就是喜欢吃那个咸的，就是。今年新推出的艾草汁蛋黄豆沙青团价格要贵一点，30元一盒。不过它的销量也不错，一天能卖出200-300盒。在即将到来的清明节踏青出游，买上一些绿意盎然的青团，让你的舌头也感受一下春天的味道。绿意盎然第三站，王家沙青团。今天我们的热榜主题是绿意盎然在餐桌。接下来啊，行航带着摄制组来到学校附近转悠踏青，顺带怀念一下青春。那里附近有什么样的绿色美味呢？听说还是一个重口味哦。享受好阳光，我不仅喜欢去公园里面走一走，更喜欢去校园里面逛一逛，因为在那里你不仅可以感觉到春天的活力，还能体会到同学们的朝气。但是那逛着逛着肚子就饿了，没关系，一般学校旁边都会有好吃的美食城。现在我们就用高德地图导航一下啊，找到了，就在不远处就有一个美食城啊。哦，走吧。绿意盎然第四站，川信川菜馆。上榜菜肴：尖椒生爆甲鱼。上榜理由：川菜也玩糖衣炮弹，绿色辣椒喧宾夺主。要说这家川菜馆食客非常多元化，从学生到白领再到外国友人都喜欢来辣上一辣，关键在于价格实惠，味道正宗。我跟你讲，我放眼望去啊，这些菜啊有一道特别的抢眼，就是中间这个啊，绿意盎然啊。这是个什么菜？这是全都是，我看见全是青辣椒到生爆甲鱼。哦，原来是甲鱼啊。甲鱼在哪里啊？哦，它等于是说把这个青辣椒把整个甲鱼全部盖住了哈。味道比较入味，
你像像我们女生可能平常吃甲鱼就会比较少一些，因为都觉得甲鱼就是说你像清炖啊可能腥味比较重一点，他这样做的话我们女孩子也比较喜欢吃，没有那种腥味，然后吃起来这个甲鱼肉也很嫩的，然后比较辣。比较辣呀，我就看感觉的，你说这个辣我还可以相信，这个辣我也信，但这个绿油油的看上去很斯文的，没有辣的感觉啊。其实它的绿颜色的也有一些就说辣椒，然后像那个绿色的小青椒，还有那个绿色的花椒之类的。就那个小青椒特别特别辣。哦，对对对，挺辣的。这个甲鱼他们刚刚有很多人说特别特别好吃啊。全了。这个你们在家里应该也会自己也会烧甲鱼的吧？刚烧吗？烧清蒸的。对的，上海烧清蒸的，搿只物事。第一它味道确实老好嫩，而且个辣了老爽的了。这些菜哪道你觉得是最辣的呀？哪道是最辣的？应该是吃下来这道吧。哦，这道啊特别香，然后呢吃起来的时候呢这个甲鱼特别脆，外脆，对，但是也不是这个甲鱼的里面这个肉啊也是特别的糯，外面脆但里面有那个甲鱼的软糯味也在。对对对，剥开覆盖在表面的辣椒，甲鱼肉质细腻，但是入口那一股辣的劲头可不一般。一般一说到川菜，会浮现出一盘红红的、辣辣的一个菜，但是这个呢，看上去是绿意盎然的。选择这个材料，都是我们四川这个山区丘陵地带主产的这个辣椒，它辣，辣而不长，辣而不长，哎，包括口感很好的。然后我刚才看到放的另外的两种花椒，不一样的花椒啊。这个是青岛干花椒，这个是黄岛干花，这个老花椒。黄的花椒，这两种椒它起的这个麻是不一样的感觉的，不一样。区别于红色辣椒浓厚的麻辣味，绿色辣椒更多的是一份清香。甲鱼，我们拿个把它宰杀，宰杀过后飞一下水，再放在锅里面飞水，然后呢，我们加的是这个猪油，加这个菜油。就直接这样爆出来的，用猪油和菜油来爆的，不用一般的食用油，不，因为这个我们很有讲究的，因为这个猪油啊，加这个菜油啊，它这个起到这个香味很浓厚，这个对甲鱼这个甲鱼这个肉质啊那些，这个口感层面，一般的食用油达不到这个效果，对，达不到这个效果的。爆香的甲鱼搭配四种不同的绿色辣椒，到底会有多辣呢？这道菜辣吗？怎么看也不会觉得它辣呀，你看这绿油油的多么的可爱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这道生爆甲鱼它就是川菜里的糖衣炮弹的，看上去这么的绿油油，其实真的是非常辣，而且这个辣味哦，就你在入口的那一下，我刚刚还没有觉得辣，但是突然有一秒钟这个辣味就爆发出来了，然后你就会觉得那个上嘴唇和下嘴唇还有舌头全部都麻掉了啊！因为这个尖椒它的这个清香味是始终跟这个辣伴随着一起出来的，所以你辣的同时它同样有一种清香的东西在你嘴巴里面一直的回荡，所以这种回味特别有意思。而且这个甲鱼的肉啊很嫩很嫩，真的先是麻后是辣，整个麻辣混在一起，但是我跟你讲吃完了以后特别过瘾，就你还想吃下一口。绿意盎然第四站川信川菜馆尖椒生爆甲鱼。洪泉路、金汇南路啊，最近这边可火了，因为韩剧的热播啊，大家都喜欢过来吃点啤酒，吃点炸鸡。但是我跟您说，哎，吃完这炸鸡，咱们再找一个地方吃点甜品，那不是更惬意吗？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我就发现一家小店，它呀藏在一个小区的深处，但是味道非常不错，赶紧跟我来吧。绿意盎然第五站甜脂坊，上榜菜肴黄瓜榴莲班级，上榜理由小店岗位十足，手工班级口味较真。哇，你看现在下午时分了，人气很旺啊！我们来问一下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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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天带着小朋友们过来点了一些什么？点了点，你看，杨枝甘露，那个芒果布丁，草莓布丁奶茶。这个我觉得一看就特别吸引人。哦，这个对他们的特色。刚刚吃的是什么呀？你知道吗？榴莲班戟。哎呦，对了，哎。还是要问问妈妈好了，这榴莲班戟你觉得吃上去的话和一般地方怎么样？对，它的口味很清淡的，因为一般都是那个黄黄的嘛，对对对，都是绿油油的。对，
就感觉像春天一样。对的，然后它里面的味道的话呢，黄颜色比较浓，它很清淡，比较适合我们现在的口味。其实我在这里已经闻到了一种就是清香味飘出来的感觉。对，就是榴莲的味道、啊、这个是真材实料我感觉。他们家哪些东西你觉得是比较有特色的？他们家的话这个榴莲班戟、嗯、榴莲的皮子的话是那个黄瓜汁做的，它那个颜色就是看上去很柔和，对对对对，就是看上去很舒服的颜色，自然的感觉，对对对对、啊、然后里面的就是包裹的那个榴莲的东西果肉也很大。那这个它能吃到那个黄瓜的味道吗？在嘴巴里面？基本上没有，但是有一点清香味，但是对对对对，没有黄瓜，因为如果就是很黄瓜味很浓的话，会把榴莲班级，对对对对对，黄瓜班级，对对对对。班级其实是 pancake 的粤语音译，源自西方的松饼，经过香港人的改良之后，加入了美味的馅料，成了一道非常中国化的甜品。你看店里老板娘非常漂亮啊，丽丽你好。你好。这个首先问一下，咱们店里甜品的这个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呀？我们家最大的特色呢，可能要数到班戟。班戟。班戟呢是香港一个比较有特色的甜品。那你们家的班戟有一个很大的特点，就是它那个外面的颜色是绿颜色的啊。它其实是榴莲班戟。那榴莲呢，它是温性的。这个绿色我们是加入了黄瓜汁调制而成，因为黄瓜是凉性的。那么我们在吃榴莲的过程当中呢，让它有一点点小清新的味道。所以这个颜色是完全是天然的一个颜色，黄瓜汁，打黄瓜汁的绿颜色兑出了这样的一个青绿色。这个制作上有什么特色呢？我们这个班戟外面这一层皮、嗯、那因为它是源自于西方，那么西方其实最早它这一个皮的话它是比较厚的、嗯、那吃起来的口感的话和我们现在最大的差别是我们的皮比较薄、嗯、入口即化、嗯、那这样子吃起来的话可能更多重于它的内馅的味道，就是它的榴莲或芒果的味道。班戟最重要的功夫就在这皮上，不仅要薄还要有 Q 劲儿，搭上榴莲芒果等水果馅料，想要拒绝太难了。特制的绿色榴莲班戟怎么样，诱人吧？摄像大哥你不要这样看着我，我一会儿我给你留一块了啊，两块我只吃一块，你放心啊，来尝尝看。你看这个还没有尝到嘴巴里面，但是已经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榴莲班戟的皮儿非常非常的薄。其实有时候呢，如果这个皮儿厚了的话，你嚼在嘴巴里啊，这个榴莲已经吃下去了，皮还在嘴里嚼，这就没意思了。所以我特别喜欢这种皮很薄的。吃榴莲班戟的时候一定要把眼睛闭起来，你才能够完全的投入到榴莲的香味当中。而且里边丝滑的奶油和这个果肉融合在一起，再加上外面又有黄瓜汁水的这个皮儿，所有的香味浑然一体。而且真的是这个皮儿你吃到嘴巴里，你就感觉它已经是隐形掉了，它和所有的果肉口感已经统一了，你吃不出皮和馅的区别。所以啊，我觉得这个榴莲班戟不光是色面上好看，吃到嘴巴里那感受更加的奇妙。绿意盎然第五站，甜脂坊黄瓜榴莲班戟。如今啊，各种鲜榨果汁是层出不穷，口味呢也是多种多样。但是你喝过用绿草榨出来的饮品吗？接下来这家店啊，就用绿色的小麦草现场榨汁给顾客喝，味道到底怎么样呢？赶快来看一下。绿意盎然第六站 ，Juicico 果蔬星。上榜菜肴：小麦草饮品。上榜理由：现割绿草榨成汁，绿色饮品够健康。南阳路上有这么一个小门面，其貌不扬，门口摆满了各类蔬果。走进里面，满目的绿色蔬菜，让人一下子有了清新的感觉。这里做的是鲜榨的饮品。除了以椰青为主题的各种鲜榨饮料之外，还有我们眼前这种小麦草为主题的各种饮料。把草加入到饮料，这口味未免有一些难以接受吧。这个叫雪梨小麦汁。小麦汁哦，你这个里面有它就是门口种的这种小麦草是吗？啊，对的对。今天正好路过嘛，然后就因为平时也蛮喜欢喝这种果汁类的东西，然后看到门口放了草啊，然后牌子上也有写小麦草这样的东西，我从来没有看到过这个东西，有一点那种青草的那种清香味，我觉得就是比较不一样，但雪梨味本身也是挺重的。应该是没有加过糖的嘛，所以它甜度非常自然。然后因为我平时喝饮料的时候也会很注重有没有别的添加剂，开盖喝到一个小时你就要喝完，所以我觉得还是，所以保证它的那种新鲜感。对对对。小店虽小，但是这家店你能想到是两个大二学生开的吗？
我和刚才的 Jessica 我们两个是哥伦比亚大学的学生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大二，现在休学一年，主要是现在这个健康果汁的概念在美国纽约非常的红火，然后我们个人也非常喜欢，所以打算把它带到上海来推广一下。在美国休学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，就是在大学里面学生培养出了一些新的兴趣，愿意做一些新的尝试，然后这个健康果汁是我们的兴趣，所以我们就回来了。两个大学生却已经提早进入社会，天天在店里面忙活，而小麦草融入饮料的理念更是他们从美国的生活中学习而来的。像我们的小麦草，就是我们自己种的这个小麦草是非常营养的，它对人解肝毒啊，像有些人喝了酒之后解酒的功能都会很好，然后像平时喝的话，有些高血压高血脂也是能够帮助一个血管的通畅的。小麦草是很多运动员常喝的一种饮料，对健康有很好的功效，但是一般都是加在果汁里面喝，这里有一种与众不同的喝法。我点了一杯叫做强劲小麦草，它是一个 shot 啊，我之前也从来没有喝过这种东西，反正我觉得也比较好奇。那你知道它为什么要叫强劲小麦草吗？这强劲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个人估计啊，它可能就是不对任何其他的那些饮品或者是水之类的，然后直接就把它浓缩成那种汁。究竟好不好吃，还是来榨一杯尝尝再说吧。我们用的都是无公害的种子，然后是用净水水培的，所以说不是像一般的土壤的培养的话可能会有细菌啊。我们小麦草养殖的话，一般像现在天气稍微冷一些的话，可能要到两个礼拜左右，然后就让它在店里慢慢长大，之后就长到差不多这么高就可以割下来榨汁了。而榨小麦草的机器和普通榨蔬果的机器不一样，这个榨汁机是一个就是手摇的专门榨小麦草的一个机器，因为它是一个慢慢的一个螺旋的压榨的过程，所以说是榨取小麦草，因为小麦草是叶子嘛，它的出汁率可能不会很高，像这样子榨的话能够完全让小麦草的，对，让它出汁的。这么一小盅小麦草怎么有点喝烈酒的感觉了？闻上去跟喝下去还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的，它闻上去比较清香，喝上去比较毒辣，所以整体的感觉真是回味无穷。这杯喝下去之后，它有一种辣感，就是这，而且这辣感是从喉咙一直往下辣到我的胃里。如果你也想尝尝鲜，那就赶紧去尝试一下这种高浓度的强劲小麦草，既对健康有好处，喝起来也够刺激。不过要趁着每天新鲜小麦草被割完之前哦。立意盎然第六站 Juicico 果蔬新小麦草饮品。这榜单拍了一整天，行行也有点晕头转向了。我们的主题是绿意盎然呢，竟然跑到龙虾店来了，这里可都是红彤彤的小龙虾呀。这个桌上有一道菜特别强，就是这个里面这个青椒啊，感觉那厨师特别懒啊，都没有给它切开。我是觉得你们这桌有一道龙虾是吧，里边有一个特别抢戏的家伙，就是青椒，是吧？对，你感觉是龙虾一盆是红红的，这上面出来是绿油油的感觉。对啊，颜色很好，颜色很好看。完了，新航已经出现幻觉了，这绿油油的小龙虾是怎么回事呢？绿意盎然第七站，乐乐龙虾上榜菜肴，灯笼椒龙虾上榜理由，超大灯笼椒整只烧，红红绿绿好味道。这个我看你们这桌有一道菜就是跟其他的龙虾不一样对吧，你们点的是几种口味龙虾，你跟我先介绍一下。这个是灯笼龙虾。灯笼龙虾。对，灯笼龙虾。然后这个呢，这个是咸蛋黄龙虾。那个原味。原味那个是虾菇对吧，绿色和红色，这它交相辉映的那种感觉吧，就是说其实我理解了，套用句那个特别有春天的感觉。有春天的感觉啊，有春天的感觉。说太好，有诗意啊。原来这里有一道灯笼椒龙虾，这乍一看还真有点绿油油的感觉。其实这青椒配龙虾并不少见，但是这么大个且不切开来又是为什么呢？就是你喜欢吃辣吧？我喜欢吃辣。喜欢吃辣，就是它咬上去呢，感觉又脆啊，又香啊，然后呢就是微微的辣，就是这个青椒是吧？对，你觉得这么个就整个吃和那种切成片的吃原汁原味，这个比较有趣，就能吃到青椒的那个味道。对，我觉得去腥味比较厉害一点。这样更去腥味。对，那这个龙这样烧的话，青椒本身的味道怎么样呢？也不错啊，青椒有龙虾的味道啊，鲜甜，嗯，然后龙虾呢都是比较
弹性一点。我觉得这个青椒呢，就有点像那个就是上海菜那个就是青椒塞肉这种味道。哎，有点对对吧？它因为是整个青椒嘛，所以说那个龙虾味道进去以后呢，吃这个青椒就像那个原来那个就是肉塞在那个青椒里面的那种味道。哦，这食客们总结的真不错，能去腥，能吸收汤汁，最重要的还是整只拿来烧，不容易烧化。往往切片的青椒经过长时间的炖煮，就只剩下青椒皮了，口感肯定不如整只的。因为青椒切开嘛，肯定烧的是煨的时间长，肯定容易烂掉，卖相不好嘛，这样就是看上去就是红，一片红当中有一些绿的比较清脆嘛。所以你觉得他这样是有想法的行为是吧？肯定的嘛。那这个没有张开的青椒，这个吃起来和那种碎碎的吃有什么不一样呢？这个吃起来就是还是肉质比较好的，就是这样比较有，不是入口即化的，比较有质感，就是，而且呢味道还是进得去的。哦，就是既入味又有青椒的脆嫩，是吧？那这个龙虾的话，因为它放了很多的青椒在里面嘛，这个龙虾的味道怎么样呢？龙虾味道非常浓，非常好，而且不咸，不咸，很鲜的，而且肉质非常嫩。哦，这个现在这个季节的龙虾，它的肉质最大特点是什么呀？我感觉，不是太肥吧，但是很嫩，肉很嫩，肉比较嫩，但是说虽然不是这种很一口很大一坨肉，但是那个肉感觉是很嫩很嫩的，很有弹性 ，Q Q 的。虽然现在还不是小龙虾最肥美的时候，但却是最嫩的时候。而这里的厨师挑选青椒和龙虾也是有点门道的。哦，那咱们店里的虾选的是哪儿的虾呢？啊，我们现在目前拿的是太湖的，因为太湖的水质啊，水质比较好。啊，这样做呢，就是说，龙虾跟青椒的能就是说结合一下，就是说，青椒能把那个龙虾的辛辣味呢，能说缓解一下。然后这样，刚刚说啊，把虾放在辣椒里面，还能进来它的辛辣的味道，这不是很奇怪吗？辣椒应该是更辣的呀。哦，这个是我们采用的是山东的这个薄皮辣椒，就是说皮薄，然后这一块肉质呢比较爽口一点。哦，它本身不是那种特别辣的，是吧？不是辣的，对。哦，果然这个皮儿啊是感觉是挺薄的，你看透着光都能感觉是看得到，对吧？对，透的哈。对。哦，灯笼椒龙虾选择传统的十三香烧法，所以炖煮的时间比较长。这整只的青椒下去，不仅能缓解汤汁中稍许的苦味，而且吸饱汤汁的灯笼椒也很美味。等不及想尝鲜小龙虾的朋友们，值得一试。绿意盎然第七站，乐乐龙虾灯笼椒龙虾。说起这个绿豆沙呀，你一定不会陌生，特别呢是在夏天，一碗冰冻的绿豆百合汤可是解暑圣品。不过你尝过海带配绿豆沙吗？据说啊，这样的搭配呢，可是一道传统的广式甜汤哦。哎，喝绿豆汤的大好时间马上就到了啊！说到绿豆跟什么搭比较好呢？百合，绿豆百合汤，清热解火，对不对？再看我手边这个海带啊，海带跟什么搭呢？排骨，对不对？海带排骨汤啊！要我说，别这样了，直接把海带跟绿豆搁一块儿，我觉得挺好的啊！来来来来来，海带绿豆汤不会是行行的独家创新吧？绿意盎然第八站唐朝，上榜菜肴海带绿豆沙，上榜理由海带绿豆鲜美清爽，绿上加绿，健康解暑。大家不要误会，其实这海带绿豆沙并不是行行独创，而是一道非常传统的广式甜汤。别看海带配绿豆口感是很不错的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您还是挺会点的啊，点了一个这个海带绿豆汤。好的。以前喝过吗？这个以前没喝过。今天怎么想着点个这个呢？今天到这里来的，我看人家都点这个，我也点这个吧。看大家都是点，尝了一下，您觉得这个就是一般人觉得蛮怪的吧？就是海带的话，跟它放一块儿，这个想象不到。感觉呢，反正吃上去蛮舒服的，反正，就是香香的、浓浓的。口感怎么样呢？口感很好。就是有点糯糯的，就是对。这海带平时我们炖个汤、拌个菜都很常用，但是放到绿豆沙里做甜品，还是让行行很纠结呀。过来吃下午茶哈，啊，点了一些什么东西？您给我介绍一下。萝卜糕。萝卜糕啊。还有那个糖不甩。啊。还有那个绿豆
做海带汤。海带汤，哎，对对对，这个绿豆海带汤我是觉得挺新奇，但是有人跟我说这个好像出来很长时间了，这个菜。您是第一次喝还是已经？您是第一次喝，对啊对啊，以前没听过。没有没有。今天喝我用绿豆汤喝过，完了以后海带分开吃过，但是放在一起还是第一次。绿豆汤喝过，海带汤也喝过，绿豆海带汤没喝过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是这样。那今天喝了下觉得怎么样？非常好，因为我以前经常在这里喝嘛，现在已经就觉得还蛮习惯了。哦，所以其实你刚来的时候觉得很奇怪的，对。但其实这个东西是早就有的了，对吧？啊，喝了以后觉得这感觉怎么样呢？嗯，感觉非常的爽口，然后我觉得蛮，因为现在夏天也快到了嘛，嗯、那还蛮适合夏天喝的。是海带变成甜味也是 QQ 的，但是不会特别的感觉，就是说不习惯这样子。哦，就是还是有一个习惯的过程嘛。也还可以，一开始的话可能有一点不习惯，但是你经常喝的话会觉得啊、特别好喝。哦，那你从这个绿豆汤里能喝到这个海带的鲜味吗？可以，比较爽口，比一般的绿豆汤更加爽口一点。鲜美清爽还有滑滑的口感。采访中我们也打听到，这道甜汤其实在广东流传了很久，只不过现在甜品店都不太愿意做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来访问一下来自广东的叶师傅啊。叶师傅你好。哎呀，一说到叶师是想到啊叶问呢，哎美呢，哎，请问一下啊，这个海带绿豆汤啊，在广东啊是一个传统的甜点是吧？是啊，是传统的。哦啊，这个绿豆啦，对人杀对人的身体啦，杀火啦，上火的啊，是啊，这个海带啦，对人的清爽啦，啊，这个更加清火啊，是啊，它俩的功效是相似的，是很好啊，对人，它配合上来了很好啦。所以从养生角度说，配在一起是很科学的，对吧？加入这个西米是什么感觉呢？在西米呢，给它有这个滑的感。哦，滑溜溜的一个口感啊，就每一天呢、啊嗯、这个豆子啦、啊、它浸水啦、啊嗯、啊十个钟头十小时。哦，洗钟头啊。哦，是哦，十个小时 啊要泡十个小时、啊、然后呢，然后呢我们再煲两个小时啊，再煲两个小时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店家都不愿意做的原因了，前前后后加起来12个小时，这绿豆沙要好吃没有别的，就是要多花时间。我们也赶紧让好奇了半天的行航尝一尝吧。一般的绿豆汤可能光当喝下去就下去了，可是这个东西会在你嘴巴里停留很长时间，于是所有的清香就变得特别的密集。食材很简单却很是花功夫，配合我们这期榜单的主题，真是绿上加绿，健康清爽。绿盎然第八站，糖炒海带绿豆沙。你别动啊，你别动啊，我马上过来，马上过来，别动啊。哎呦，这我跟你讲，你别急，我高德地图导个航马上就找到你了啊，你等着。你看你看，我来了啊。我跟你说，现在这个商场啊，每个的格局都不一样，很多餐厅呢你是看见了，但是还得跑很远才能找得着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，幸亏有导航啊。你看我终于啊找到你了，在这儿呢。绿意盎然第九站，南洋会。上榜菜肴：粽叶小黄鱼，上榜理由：东南亚风味小黄鱼，粽香四溢，田园感觉。这家店位于四川北路商圈里，所以中午来用餐的白领特别多，一进门浓浓的东南亚气息扑面而来。仔细看看食客餐桌上，新马泰各式特色菜应有尽有。看你们就点了好多菜啊，这么长一大串啊，你点了些什么？你给我介绍一下。我这边的话点了点色拉，然后再是点了点烤鱿鱼啊，桑巴豆炒那个豇豆啊，还有这里有一个特色的那个黄鱼，嗯，因为它黄鱼嘛，上海人喜欢吃黄鱼，对，因为一般些人鲈鱼一大条嘛，黄鱼这个比较鲜一点，嗯，然后它这种做法，而且用粽叶包的嘛，嗯，比较香。然后这边的话沾这个料，一个酸甜辣的这种口味在里面，所以比较好，而且这个鱼吃上去也不是很腥的。那这个粽叶包着这个鱼啊，它能吃到那个粽叶的香味吗？能，能的有的。对，因为它这个时间，您看这个都烤焦的，这里的话，说明它烹饪时间够。所以说这个味道的话，而且它是用新鲜的粽叶，新鲜粽叶，对，是那种干的，对，不是那种干的，所以说会时间长嘛，它会把味道入进。刚上来就是有那个竹叶的这种清香，然后沾上小黄鱼，它是有油炸的嘛，这种香味都在里面，然后就是有一点
不像平时这种比如说油炸小黄鱼很油腻的那种感觉，它因为就是粽叶包着的嘛，就是那个味道已经透进去了，那个鱼肉又很嫩，不像那种油炸过以后鱼肉会老的那种感觉。你喜欢吃这种比较嫩一点的，不喜欢吃那种炸的比较脆的是吧？也不是，这个风味更好一些吧。工作日的中午，店里全部坐满，可见人气颇旺，而且每一桌都点了这道粽叶小黄鱼。真的是很少说在东南亚风味的餐厅里面看见小黄鱼的身影啊，这个菜应该是你的一个创意菜吧？对的，我们是根据这种东南亚的调料，然后加上上海来的口味，做了一个改进。你这个灵感是来自哪里啊？来自于这个东南亚本来有个芭蕉叶烤鱼的这个菜，然后我们做一些改进，然后加了一点那个我们本地的这种粽叶，然后上海人比较喜欢这种小黄鱼嘛。这个小黄鱼你们挑的时候，这个规格上有什么讲究？规格我们一般在4两左右，这样因为春季这个小黄鱼也是比较鲜美的这种季节嘛。黄鱼是要先腌制一下还是说直接烤？腌制，然后我们会加点这种中式的调料啊，葱姜蒜啊，然后再加点东南亚的这种香料，把黄鱼浸在里面浸个一天，然后第二天拿出来用这个粽叶去包。一天啊，浸这么久？对，因为要入味嘛，本来它没有个香味在里面。为什么会选择粽叶来包小黄鱼，而不用那个东南亚的香蕉叶呢？因为粽叶它有一股那种清香味，那中国人可能也比较喜欢吃粽子嘛，那粽子的那种味道也是中国人比较容易接受的。包裹上粽叶的小黄鱼直接放在铁板上煎，火候要特别注意，温度要够高，防止鱼皮粘住铁板。绿意盎然第九站南洋汇粽叶小黄鱼。哎呀，这个生活当中啊，都讲究要有一点绿色，比如说绿色出行。咱们出门的时候多步行或者骑自行车更环保，对不对？生活的小区多一些绿色，绿化好一点，空气更好。我跟您说，吃火锅啊，咱们也要吃绿色的。哎，我没说错话，你还没吃过绿色的火锅吧？今天我就带您去见识一下，走。绿意盎然第十站蜀运庄，上网菜肴绿火锅。上网理由：藤椒锅底一片绿色，青江鱼肉厚实鲜嫩。走进这家火锅店，映入眼帘的都是绿油油的锅底，关键是这味道也不冲，闻着还挺清香的。赶紧去问一下食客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看你们这桌这个火锅的颜色特别的新奇，绿颜色的。对。这是什么锅底啊？这是那个藤椒锅底。藤椒锅底啊？对，青颜色的小辣椒。这个吃起来这个味道辣不辣呀？不辣。这么一层厚厚的辣椒，食客竟然说不辣。我们提议让他亲口品尝一下这藤椒的滋味。这辣椒就可以这么吃的？就可以这么吃的，有股清香味。这个锅啊，里面绿油油的是什么东西啊？不是辣椒。都是辣椒啊？嗯，都是熏的辣椒。熏的辣椒、嗯、哎呀，那这锅不是辣得不得了啊？没有没有，它辣了正好。辣了正好。我们上海是就是它也不是很辣，但是也不是不辣。哦。哎，比较舒服。平时吃惯了那个老四川的成都什么的，觉得太油腻了。对对对。哎，觉得这个比较清淡，青辣椒呢，它比较有股清香的味道。哦。哎，红辣椒呢，它就比较偏重一点，辣一点。哎。我看你这周也点了一个这个绿油油的锅底，这个叫什么名字啊？这个叫藤椒鱼锅底。藤椒鱼锅底。对对对对，藤椒鱼。那他就说藤椒鱼锅里就是要搭配那个鱼喽。对，一定要搭配这个鱼才吃得出这个鱼的鲜味，然后这个鱼也不腥，特别好吃，四川特有的一种鱼，因为我们以前去过四川嘛，就经常吃这个，特别好吃。据老板说，这藤椒和鱼都是从四川空运而来的，98元的组合价格，绝大部分食客也觉得挺实惠。这个青江鱼很好的，放在这里面嫩嫩的、鲜鲜的啊、哦，然后就是我们的现在吃的这个鱼，就这个鱼哦，这您现在吃的就是刚刚上好的，这个青江鱼的鱼肉吃起来怎么样的感觉？它就比较很鲜美，然后也比较嫩，因为吃得出它的鲜，不像浓油那种重辣的火锅呢，吃不出它的原味。红的可能就是吃完之后回去，一个是比较咸，因为川味嘛，那比较咸。然后呢，如果是吃清汤，对我们这种口味重的人来说呢，那个。又觉得不好吃，然后这个呢，它就是带点微辣，然后又比较着那个入味吧。这个鱼煮好之后，这个汤会特别好喝，会越煮越老，而且越煮它越入味，但是还是那么嫩。我们吃青鱼火锅，它都是鱼片是一片一片的，它这个整个下的时候是好像有点镰刀块连着那层皮的一块下去，就等于你吃的时候是一块一块掰下来的，所以它不会碎。看来这藤椒的辣是非常柔和的，有了辣的香味儿，却减少了重辣给人带来的燥热上火，非常适合这个季节食用。
这里的青江鱼都是新鲜活杀的，一斤半左右的重量，保证肉质紧实且鲜嫩，并且大厨为您亲自切片。你看这个不是很特别的辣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再适当的给它增加一点辣味。哦，这可以调节辣度的。咱们这个鱼是什么鱼？我们这个鱼是叫青江鱼，它是生产在四川一个内江的一个叫淡水鱼。它是这个鱼的生长环境是必须水是清澈的。它不是像，不能浑浊，浑浊的它吃上去的肉感就不一样了。哦，对，它这个吃上去没有泥腥味的。鱼片一定要切得厚实，并且皮肉相连，整片放入绿色盎然的锅底，大约四五分钟后就立即肉白鲜嫩，可以食用了。绿意盎然第十站，蜀运庄绿火锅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。那今天是周末，祝你周末愉快，小长假能有好心情。下周一同一时间，也就是小长假的最后一天，我们的节目继续。记住，人气美食教你把幸福生活吃出来。我们下周见。